持续咳嗽以及呼吸不顺等症状，都是肺癌的典型病症。不过，医师就提醒，大约有1/3的患者没有咳嗽这样的典型病症，提醒民众不可轻忽。彰化县的肺癌死亡率已经连续18年高于全国平均，原因多指向空气污染造成，而典型病症之一就是持续咳嗽。不过，彰化一位吴姓民众并没有咳嗽的症状，反而是长期的吞咽不适，到医院检查，检查结果竟然是肺腺癌3期。袂啥嗽咧？甲老后咧讲话变瞎的，啊咧，算咧食物件拢食袂落啊咧啊，我这前70起，加这4年，即摆剩50起啊。吴先生表示，1年多来要吞东西，喉咙都很不舒服。本来以为是甲状腺良性肿瘤的问题，但手术切除后，不适的状况仍未改善，而且体重不断下降。最后进行胸部断层扫描，才发现肺部有5.5公分的恶性肿瘤。肺腺癌主要的症状还是咳嗽啦，那胸闷或是有咳嗽、痰有血丝这样，呼吸不顺这些这样。但是其实肺癌也蛮长，都完全没有任何的症状啦。医生表示，民众容易将咳嗽和肺癌作为连结，但根据研究，有35%的肺癌患者并没有出现持续咳嗽的典型病症。建议45岁以上的民众可以低剂量电脑断层扫描进行肺部检查，早期发现，早期治疗。记者邱子培，彰化报道。